对，当然会紧张咯，很紧张，因为有8年没有绑台风这种动作了，今年要绑一下，因为这次台风又从宜兰登陆，对，很担心。啊，所以说会稍微会提心吊胆。那你们昨天怎么准备？也是一样啊，拉绳子啊。 啊，现在有的船都在移动了，往前往后都又要绳子，要重来一次。